回到新闻 talk show， 台湾的这位平民股神，不看基本面、技术面、筹码面，但是靠着强势股，竟然可以四十多年没有赔过钱，而且身价上亿。世聪刚刚听了这么多，他操作强势股，而且非常的积极在换股，但是我还是听不出所以然来，就是怎么可以四十多年以来从来没有赔过钱呢？我觉得他还有一招，我觉得值得大家学习，就是所谓的资金的控管。我们可以看到他资金控管那一栏，他用30%的全部的资金去买股票，那同时的持股大概是数十档，有点类似刚才陈英哥不是拿出一个投资组合的派图吗？他自己的投资组合是30%的资金去买股票，假设说他现在有1亿，他最高上限就是买3000万，就这样一个概念。那其他的钱呢？他有时候去买定存，有时候去买土地。所以因为我们知道这几年的土地非常好嘛，所以他价格他买土地也赚了不少钱。保值跟增值，那定存呢某种部分也帮他保值住、安全。对，那所以他是有一个资金控管的这个概念。我觉得这值得大家学习。为什么？因为很多我们的散户都是哦，他钱呢就全部都砸进去买股票，有时候这样是风险性是蛮大。你万一这个股市行情一反转，操作失利，因为你会患得患失。那为什么他只有买30%？因为30%他也不见得会危及到他自己的根本。对，所以他比较不会患得患失，比较可以平常心操作。我觉得这个很重要。那他第二个，他同时持股大概数十档，他的讲法是这样，因为他都是买强势股，所以他就买数十档，他认为说数十档都跌停的机会很低嘛。所以他至少他可以确保他的净值每天都往上增长。所以如果集中火力的话就是一档，但是如果数十档的强势股，我不可能这么多的强势股全部都跌停。对，但是我觉得这个哈，我是比较保留。为什么这样讲？因为你持股数十档的时候，除非像他这样子，因为他是专业投资人，他每天都可以看盘。对。但是像我们一般上班族，我很习惯，我十几档，万一这个跌停，这个我会超烦死。所以我觉得，其实如果你的资金规模没有那么大，譬如说你的资金规模在500万以下。我觉得你可能持股就不要超过3档股票，因为超过3档，你说实在你也很难去发了。不要超过3档。对，那因为它的资金规模是比较大，所以它可以操作比较多。那除非是说你资金已经上千万，那除非那样子的时候，你就再把你的这个档数把它放大一个状况。有钱呐，哈，也要有闲，每天都能去关心这些股票。但是陈哥，我突然看到这个股神呢、欸，他称股神呢、欸，是操作股票很厉害，但人只花30%去玩股票。如果这么会做股票，为什么不花多一点？为什么不玩大一点呢？是，我想这个出现的逻辑的话，应该跟我刚刚提的话哈是有点像。它有中间一个部分是属于稳定的投资，也就是在核心的部分啊。那核心的部分呢，它的一个特色是什么呢？我刚刚提到说最主要有现金流，所以它有定存跟土地。但土地的话呢，这对很多人来讲，土地的变现其实没有这么简单哎。它的好处就是说这几年当然不错了哈，但是它有两个问题。第一个的话，对很多朋友来讲，你其实买土地本身它那个需要的资金门槛就很高。对，这第二个的话呢，对土地来讲，它当然它有一个保值或增值的机会，但是它没有现金流。是。所以如果说对一般的朋友来讲，比如小资族啦，或者上班族啦，哈，那我会比较建议就是说呢，哈，比如说适合定存型的股票，或者是说呢有一些比较稳定型的基金，啊，或者是说在这个 ETF 上面的话呢，哈，近期也流行一些相对稳定的投资组合。那这些呢能够让你的投资组合波动不要太大，同时有稳定的现金流。那土地的话，哈，因为苏先生身价上亿。所以他可以这样做。那一般的朋友的话，可能难度会有点高。好，但除了这些，是从这平民股神呢、操作强势股，只用30%的资金控管，到底他还有哪一些的投资心法？对，没错，还有另外一种比较，他觉得这个蛮划算的，叫做零股的这个投资。那零股投资呢，他倒不是来赚价差，他零股就是，譬如说他有时候买什么台积电或者买什么股票的话，因为有时候会除权息嘛，配发股，那就会抽到一些这个个别的这个可能200股、300股，然后他就会把这些股票放着做什么呢？因为他说他同时有零股的话，最多有300-400档之多。那300-400档的时候呢，最好他最开心的时候就是股东会的时候，零纪念品吗？股东会的时候有很多零纪念品嘛，对。那他有300-400档股票嘛，哇，那可以领的这个非常非常多嘛。所以他就说，因为这个零股的话都已经是没有成本，所以他放着也没关系。但是如果假设这个股票今年的话，这个公司佛心来着发的东西很好的时候，他就赚到。对。他就举个例子，譬如说他有一年就拿到，我们知道台积电有一年就发耳温枪。这个就是 CP 值就很高啊。比如说像中钢每年都发，有时候发雨伞，有时候发钢杯，那都非常好的东西嘛。他就说，有时候这种反而是另类的所谓的不赚稳，不赔稳赚的方式。探醋鼻啦，好醋鼻醋鼻。但是如果我们没有像平民股神有这么多档的个股，
静茹，我们有没有可能反向，我们去买零股，然后去追强势股呢？其实买零股或者是买整张啊，其实看你的资金规模的大小，因为其实很多小资族、小资女，她可能买不起一张的股票。对。但是你可以买一股两股的股票，那基本上啊，其实不管你是买一张两张，或者是买十股二十股啊，其实基本上买强势股是对的，是因为基本上它只是一个股权的多跟少而已，那但是它不影响你投资报酬率的一个状态啦，所以还是看你资金的一个动向去做一个分配。那另外一个啊，其实刚刚有提到说这种只用 30% 买股票，然后同时持股数十档啊，其实这对于一般的你还在努力要创造财富的这种上班族或小资男小资女啊，其实绝对不适合啦，因为按照这样的方式你永远没有翻身的一天啦，真的。因为只用30%去买股票，然后每次买这么多，其实基本上你的报酬率是没有办法表现得太好。而且你这么频繁放这个换股，因为资金少，你真的可能会被成本很高，对不对？手续费给吃掉了。对啊，所以真的要能够从谷底，你如果真的只有3万块、5万块、10万块，要怎么让你的获利极大化？一个原则。定狗低，集中火力飙涨一档股票，然后结果，然后如果它是一档好的标的，一路的爆到最高点。对，当你从10万块、50万，从10万块成长到500万、5000万的时候，我们再来做投资组合的规划。今天三位专家好像是英雄所见略同哦，这些强势股怎么买？尤其你资金部位没有像平民股神这么大，重点就是定狗低。不仅仅强势股，还有零股操作，还有平民股神说他很爱做的一件事，叫做新股抽签。休息一下，稍后告诉你。We'll be right back.